这个男人刚刚干完农活，正拿着工具往家走去，突然他发现前面草丛中有东西，走近一看，居然是一具女尸，吓得他丢下工具就跑了。推理没有高下之分，因为真相永远只有一个。大家好，我是谭叔。接到报案后，警察立刻前往了现场，在城郊的胡公山脚下的废弃涵洞中发现了一具女尸。经过调查，死者死于窒息，生前遭受过性侵犯，可惜报案的人缺乏现场保护意识，导致现场遭到了破坏，而且几天前下过一场雨，很多痕迹都被冲刷了。死者名叫田磊磊，长得十分漂亮，还是土地局局长刘家祥的情人。他的死亡引起了各部门的关注，上级要求他们尽快查破此案，为此他们请来了破案专家涂尚国。从警员们的议论中，我们得知田磊磊之前跟刘家祥在一起，甚至要结婚了，可没想到刘家祥跟他的前妻又复婚了，两人的事情就这样告吹。刘家祥还把他介绍给了单位的另一个人，田磊磊的家人都在国外，他在这里认识的人也就几个人和单位的同事了。了解到一点信息后，土队带着助手来拿尸检报告。死者的死亡时间是11月5号晚上8到9点左右。看着报告，让助手刘威很奇怪，死者生前遭受过性侵，可尸体上却没留下痕迹。就在三人苦恼时，江队说刘家祥来了，想要见田磊磊的尸体，出于人情，土队答应了。见到曾经爱人的尸体后，刘家祥再也忍不住了，痛哭了起来。心情平复后，他被带到办公室询问，土队问他怎么认识田磊磊的，怎么好上的。刘家祥回忆，4年前他跟妻子女儿回家过年，可半路上车子出现了问题，发生了车祸，导致他的一条腿被撞断，妻子伤了脊椎，可怜他的女儿欢欢当场就。医院中照顾他的护士就是田磊磊，两人的感情迅速升温，田磊磊也爱上了刘家祥。出院前的一天，两人发生了关系。他最后一次见田磊磊是5号的晚上，那天田磊磊来找他，可华龙房产的池总那晚约他见面，而且自己已经跟妻子复婚了，他只好寒暄了几句后打发他走了。门口的门卫大爷可以作证，掌握刘家祥的证词后，警察来到土地局带走了看门的冯师傅。另一边，土队安排助手去调查当天的流氓案件和出租车，要对一切信息了如指掌。不一会儿，助手拿来了流氓案件的资料，当天有4起流氓案件，毛家埠附近骑车抢劫案，宁海路菜市场玻璃被砸，还有一起绑架案和盗窃案，可都离案发现场十分远。这时他接到电话，冯师傅来了，他问冯师傅5号那天田磊磊是否去过土地局。冯师傅交代，那天他确实来过土地局，一段时间后也确实离开了，那晚他是打的走的，离开时7点左右。5分钟后，刘局长就开车离开了。根据冯师傅的证词，公安对全市的出租车展开调查，询问11月5号晚上7点左右经过土地局的出租车。助手刘威猜测，刘家祥5分钟后就出去了，很有可能是让田磊磊先在外面等他。冯师傅的话很可能是假的，谎称田磊磊是坐车离开的，毕竟刘家祥是他的领导，而且田磊磊已经遇害了，他不想给领导惹麻烦。就在这时，出租车公司打来了电话，有一位张师傅那晚路过土地局，看到那个女的上了一辆轿车，因为她很漂亮，坐过自己的车，所以她确认上车的就是田磊磊，接她的是一辆黑色的帕萨特轿车。得到这个消息后，土队又叫来冯师傅问话，冯师傅却以自己年纪大眼睛花了为理由搪塞了过去，说起土地局的轿车有桑塔纳、帕萨特，还有刘局长自己开的别克。帕萨特是黑色的，开车的是李强，土地管理局的司机，正想要带他来问话，却得到他去旅游的消息。几天后，李强刚下飞机就被警察带走了。李强很清楚警察为什么带走自己，因为田磊磊的案子，他是在旅游时有人发短信告诉他的。根据李强交代，那天晚上他回到土地局发现了田磊磊，于是便过去送他，毕竟他跟刘局长的事情大家都知道。路上两人还聊了会儿天，一开始田磊磊说送他回家，半路接到了王小鹏的信息，让他去毛家埠清茶馆，李强便送他过去了。
王小鹏就是刘家祥给他介绍的，土地局的科长，人也很不错。就在离清茶馆还有一站的地方，田磊磊下车了，说要打车过去，怕王小鹏看到了生气。李强嘱咐他注意安全后开车离开了，没走多远就看到王小鹏的车迎面开了过来，之后李强就回家了。在那之后发生了什么，王小鹏和田磊磊是否见面了，或者在两人见面前田磊磊就已经遇害了，这些疑问在涂队的脑海中不停地旋转。在李强准备离开时，他又说自己在毛家埠看到有人骑车抢劫，这让涂队叫住了他，让他带大家去田磊磊下车的地方看看。调查后并没有什么发现，但听李强说那天田磊磊带了包，可案发现场并没有发现有包，涂队决定从包开始入手。原来包被发现尸体的村民杜长发捡走了，警察在他家中找到了田磊磊的包，检查手机记录后果然有王小鹏发的消息。回去后大家为此开会讨论，刘威说有两种可能，一是田磊磊被抢劫犯奸杀，二是王小鹏看到李强来送他，一怒之下掐死了他，可两种可能都有疑点。就在大家争执不下时，田磊磊的朋友洪丽娟来了，他为专案组提供了一条十分重要的线索。田磊磊十分喜欢刘家祥，没想到他居然复婚了，于是开口就要150万的分手费，但刘家祥哪有那么多钱，只给了他15万。可田磊磊还不死心，他将一个录像带交给洪丽娟，要是自己出事了就把他交给警察。洪丽娟将录像带交给涂队，播放之后里面记录了田磊磊的一段话，男人没一个好东西，都是鬼迷心窍的混蛋，总有一天我不是死在刘家祥手里就是王小鹏手里。听完后涂队下令立刻传唤王小鹏。王小鹏土地管理局的科长，田磊磊的男朋友，随后王小鹏被带到了专案组。作为田磊磊的男朋友，他死后却一次都没有去过太平间看过他，这让涂队对他有些怀疑。被问话时王小鹏想要说什么却欲言又止，涂队又问他出事那天你见过田磊磊吗，王小鹏却回答没有，明明那天他约田磊磊在茶馆见面，王小鹏说是约了，可那天并没有见到他，他在茶馆等了好久，田磊磊一直没有出现，给他打电话没人接，又听一旁的路人说附近有抢劫的，这让他十分担心还报了警。涂队将田磊磊的录音放给他听，田磊磊无缘无故不可能说出这样的话。王小鹏交代因为自己动手打过他，自己真的很爱他，可一想到他跟刘家祥，自己就十分心痛，甚至想过要杀了他，这些事情让他十分难过和后悔。听完后涂队对他说的有怀疑，那天你看到李强来送田磊磊，所以十分生气，一怒之下将他掐死，为了转移警方的注意力，你将尸体移动到了桥洞，还伪造了他被强暴过的迹象。听到涂队的猜测，王小鹏十分激动，站起来说事情不是这样的，田磊磊不是我杀的，那天我没有看到别人的车。随后涂队让王小鹏开车来到了案发现场，他将车慢慢停到桥下，涂队下车检查了车底，然后带回了一些红土，紧接着又传唤了司机李强。涂队问他那天你看到了王小鹏的车，可他并没有看到你的车，你们两个人谁在撒谎，李强坚定地说当然是他，然后激动地说了很多，这让涂队对他产生怀疑，问他送完人后到底去哪儿了，李强说回家了，自己的老婆可以证明。为了验证真假，涂队带人来到了李强家中，李强的老婆陈明芳说那天李强是8点左右回来的，因为自己爱看的电视剧8:30开播，电视剧没开播李强就回来了，离开时涂队发现了一些泥土，让助手取一些回去。看到警察在调查什么，陈明芳显得有些紧张。回去后涂队问江队这个树叶毛家埠有吗，江队回答好像有。这时助手调查完回来了，5号那天因为有个节目，所以平时8:30播放的电视剧改到了9:30，这让涂队确定了李强的嫌疑。接着他带人继续调查车印、树叶和泥土，最终找到了作案现场。在现场警察发现了田磊磊腰带上的圆环和他的头发，他们叫来了陈明芳，问他为什么要撒谎，那晚你没有看电视剧，而是帮你丈夫洗车，但他却矢口否认。
就算看到邻居的证词，他也说自己不认识这个邻居。助手小盼告诉他，包庇罪是要坐牢的，你不为了自己，也为了孩子想想。终于，陈明芳承认了那天丈夫回来得很晚，而且自己帮他洗车的事实。一开始，李强还拒不认罪，可看到妻子承认的录像后，他才承认是自己杀了田磊磊。本以为案件就这样结束了，可涂队却说，刘家祥是怎么指使你杀掉田磊磊的？这让李强一惊，大声喊着，他没有指使我，都是我一个人干的，跟他没有关系。涂队也毫不手软，直接下令逮捕刘家祥。这天，妻子带着女儿来看李强，看着玻璃后的妻子，李强十分伤心，向妻子承认了自己杀了田磊磊。当女儿进来时，他跪求警察将他的手铐解开，他不希望女儿看到他现在的样子。看着玻璃窗外可爱的女儿，李强终于放下了戒备。最终，李强交代了事实，刘家祥对他有恩，而田磊磊是个祸水，一直缠着刘哥不放，还问他要150万的分手费，这让刘家祥十分厌烦他，于是给李强打电话，我再也受不了了，这让他理解为刘哥想要田磊磊死，于是为了义气和报恩，李强杀了他。期间他一直说不关刘哥的事情，都是他自己干的。李强问完后，警察又带来了刘家祥，一开始他还不承认，可面对证据，刘家祥交代了一切。那天晚上，田磊磊来到土地局找他，但他为了升官发财，并不想理会田磊磊，和妻子复婚也是为了自己的前程。可田磊磊张口就是150万的分手费，还要再加上池总送他的一个店面。看着这个贪得无厌的女人，刘家祥开始虚情假意起来。他抱着田磊磊开始哄她，说自己这个局长不当了，一定会娶她。随后两人发生了关系，所以那天田磊磊高高兴兴地离开了。田磊磊离开后，刘家祥给李强打去电话，告诉他自己已经受不了这个女人了。于是李强开车抢在出租车前接到她，又听说王小鹏约她去毛家铺的茶馆，一场谋杀计划在李强心里滋生。李强以解手为由将他带到了无人处，恶狠狠地掐死了田磊磊，还伪造了他被流氓强暴过的假象。最终李强为他的义气受到了法律的严惩，而刘家祥也因为间接指使他人谋杀和贪污被判处有期徒刑15年。法网恢恢，疏而不漏，李强和刘家祥都为他们的恶行付出了严重的后果。因为李强的不够谨慎，将毛家铺的树叶和泥土带回了家中，最终导致了案子的破获。片中李强这种讲义气的行为，大家千万不要模仿，因为自己的讲义气活生生葬送了自己的幸福生活，自此又多了一个没有丈夫的妻子和一个没有爸爸的孩子。我是谭叔，关注我，带你观看更多的犯罪悬疑电影。